整件迷你圈800的大新闻，迷你官方居然给大毛发私信了。他对大毛说：大毛，谢谢你为迷你的玩家带来那么多精彩的内容，给我们带来了那么多快乐和惊喜，感谢你陪着迷你和粉丝们这么久。现在许多迷你老兵想回家了，让我们一起陪陪他们，开启新的冒险吧。确实啊，我玩迷你已经快3了，我也算得上是迷你的一个老玩家了。这3一路走来，我们经历了一些风风雨雨，现在想着刚入坑的那会儿还是娟娟带着我，我啥也不会，就在娟娟屁股后面跟着，她干啥我就干啥。想想那些回忆真的是好美好。然而现在各大游戏的崛起，然后迷你自己也出现了一些 bug， 导致很多老玩家都退游了。不过嘞，现在官方终于觉醒了，开始了老兵召回，只要累计登录2就送改名卡了。想当年这改名卡可是要卖300迷你币了呀，累计登录7送限定头像框，迷你这次终于给力了。还有一个福利合集啊，可以看看，好多福利我都快数不过来了。活动期间免费领多款永久皮肤外观，最高领27024迷你币，官方你终于大方了呀！大猫开心的云地打转。所以说迷你的老玩家们、老兵们快回归吧，现在有改名卡，再也不用担心你的名字不好听了，再也不用担心别人笑你的名字了。最后让我们一起喊出来，迷你不倒，我们不散。
大猫，你来睡这个睡袋吧，这个睡袋很好玩的。这个都不是床，我才不睡。哎呀，你睡嘛，这个真的很好玩。你是不是要整我哦？你先睡一个看看。那行吧，我先睡，你看。哦，没事儿，我也来睡一下。你干哈？大猫人呢？你干了什么？咦？为什么打不到我只看你？到他的黑脚印。OK，你对我可做了以，什可以，么？可以，可以，啥都没有做。我们现在去 4S 店给你看车，我去给你买一辆兰博基尼，怎么样？看我手上有钱。到了，哇，我已经到了 4S 店了。大猫，你人呢？你进来了吗？你看，哇，这个宝马啊，好丑，我不喜欢宝马，我要看另外一阿个。雷，还有这个阿雷，你要那个哈雷，那哈雷多少钱？我去跟你瞅一瞅啊。阿雷摩托只要3张。可是都我们一张都没有吧？我去他的小店看一下啊。那你把货币给我一下，我看一下我们还差多少钱？才10块钱，你觉得10块钱能买这个哈雷摩托不？我只啊，有你这觉得么可不多，可以吗？我只有这么多。哦，要迷你币呀、对呀、啊，要迷你币的。哎，我获得车了啊！哈雷摩托，大毛，来，我给你买车了，买车了。我们要坐一下吗？啊！是不是有点激对，动啊？过了，帅不帅？来，大毛上去，载我飞。为什么我跳下来了呢？我还没有拥有那个证，不能驾驶。我的天呐，我只能买，不能骑，我没有考驾照。经过我们的各种努力，娟娟和大猫终于买了一辆哈雷摩托。不过呢，我们还没有考驾照。咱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